红台甲北部嘛连续休2天啊。不过国中甲高中后礼拜开始有期中考，昨包括8、1女、师大附中、台南一中，拢有学生走去学校摕课本。嘛有老师烦恼这进度赶袂赴考试，该伫线顶上课。下课了，小朋友们。听到上课钟咧弹，读小学的学生甲查某囝随即转去桌仔头前。台北市连续2日放风台假，着家长无去学校的情景，就是为着要互囡仔专心写功课。因为昨天是第一天嘛，放台风假，然后叫我来写功课，叫不太动啊。然后今天我就想说，我来转换一下心情好了。在模拟学校上课的情境，他们就会很带入，他们就会很认真上课。妈妈讲，老师已经甲规礼拜作业拢出好啊，囡仔嘛有甲要写功课拢查转来，这2天就是按照进度完成。不过小学生是也无升学的压力，若是国中甲高中，尤其是有升学压力的3年学生，个人专工走转去学校摕课本。不是每个人都会每一科课本每天都带回家再带过来，因为如果现在台风走很慢了，这样我们就只剩可能礼拜5来上课。出选材，所以我的截止日是下礼拜，对我也是礼物啦，因为我就更多时间可以做嘛。有高中社会学群的学生讲，后面的课程主要拢是咧复习学册的范围，不过对自然学群的老师来讲，进度加减有受到影响。包括师大附中、8、1女、台南一中，拢有老师线顶教学。像昨天我们是科学班的老师，应该就有线上帮同学上课，这样大概有3/4的学生也都有上线，还蛮不错的。有几啊间高中表示，疫情期间老师已经有累积线顶教学的经验，等风台天连续休假，敢要用线顶上课来赶进度，交予老师决定，嘛袂强制学生参加。记者综合报道。